Hello， 这里骚林时代，欢迎收看宝可梦珠子系列第38期视频啊。这期视频我们讲宝可梦珠子当中可以获得的这个加勒尔喵喵，在剑盾出现的加勒尔喵喵还有喵头目是在宝可梦珠子中也可以获取的。这个曾经的打坑达人，还是一样，我们先说一下他的能力，然后说在宝可梦珠子中如何获取。首先，普通的关东喵喵还有猫老大以及加勒尔喵喵和喵头目，他们的特性啊，这个捡屎技术高手紧张感，进化以后柔软技术高手紧张感，这个第三个特性啊都是梦特性。加勒尔喵喵也是一样，捡屎硬爪紧张感，进化以后是战斗盔甲硬爪钢之意志。他们这两个进化都是28级进化，硬爪的话是接触类招式的攻击力提升 30%， 这个已经很强了。但是它还有个更强的，就是它的梦特性钢之意志。这个加勒尔喵喵啊，小的梦特是紧张感，进化以后变成了一个钢之意志啊，特别猛。以前在剑盾里打那个极巨化团体战的时候，我们都是用的这个喵头目啊，特别猛。它的效果是什么呢？拥有该特性的宝可梦一方，所有的钢属性招式威力提升 50%， 而且该特性的效果可以叠加计算，那就很恐怖了。比如说你队伍里面啊四个人打那个极巨化团体战，或者打这个新的钛金团体战，四个人每一只加 50% 啊，大家都用钢系技能，那这个四段叠加上去不得了啊，非常恐怖啊伤害。现在常用的极巨化钛金团体战那个输出手是谁？是那个铁臂膀啊，铁臂膀啊比较通用。这个喵头目的话需要集齐好几只，而且需要梦特性才可以发挥出它最大的功效。而我们要讲的等一下珠子中正常获取的那个加勒尔喵喵，它是一个普通特性，它没有梦特，想要改成梦特性的话得要用特性膏药这个道具。而特性膏药这个道具太过珍惜，只有在六星的钛金化团体战中才有概率爆出来啊。我昨天晚上参加别人的团战了，运气好爆了一个，这个出率是真的比较低啊。而且你想要自己游戏里解锁六星钛金化团体战的话，需要游戏二周目打完八个道馆以及学院最强大赛之后，在生物课上击败老师之后会出现坑洞变强的提示，之后再去打5到10次坑洞会触发电话提醒六星坑开启。所以这个六星钛金化团体战也是比较后面，你进度要很后面，几乎差不多全打完了才会出现啊。所以这一只宝可梦是比较偏后期的一只那个打坑达人，前期大家都没有啊，等后期大家都差不多凑齐了，有梦特了，哇，这个就很牛逼了。看一下喵头目的种族值，它是一个纯钢系的宝可梦啊，攻击110还是过得去，速度50点有点弱，特防也有点弱， HP 也一般。作为一个打坑工具人的话，他的努力值分配就推荐满 HP 满物攻啊，全部加满血跟攻击拉满就可以了，速度反正不用管，反正你打坑嘛，只要保证自身有一定的存活条件，还要输出拉到最高就可以了，非常简单。他的升级技能的话在第九世代啊，进化就可以学铁头，这个是一个主力输出手段啊，80威力的一个钢系技能，然后会击掌奇袭铁臂，还有聚宝弓可以刷钱用，金属音看见没有，还有刺耳声，这两个技能啊是在打团的时候可以当做辅助使用的，等于这个喵头目也可以当一个辅助啊。刺耳声是让对方的那个物防大幅下降，金属音是让对方的特防大幅下降，打坑的时候可以给对面上这个 debuff， 像钢铠压还有自爆磁怪这些精灵也会这些技能啊，都是可以作为一个钛金化团体战的辅助手来使用啊。然后我们看他第九世代的招式学习器可以学什么，我们主要还是看一个钢系技能有没有更牛逼的超过铁头的钢系技能，找一下啊，这里有一个重磅冲撞看见没有，还有铁蹄光线，铁蹄光线就算了，是一个特工技能，重磅冲撞是一个跟体重有关的技能，自身的体重越高啊，招式的威力越高，你比对面重的越多越牛逼，你的体重比对面大于等于3倍小于等于4倍的时候威力是80点，然后大于等于4倍小于5倍的时候招式威力是100点，刚才那个铁头威力是80点，要大于铁头的话只有超过4倍的体重才可以，但这个喵头目体重很轻啊，它只有一个28公斤，所以这个重磅冲撞应该是用不上了，看来主力输出手段就是一个铁头啊。其他的物理技能你就随便配一配，什么近身战啊可以配一下，还有嬉闹啊可以配一下，剑舞这个88号剑舞是必须配的，剑舞得强化一下，哎，这个精灵也会点到为止，看见没有，挑衅这个技能也有可能用到，对面如果出现那种啊非常猥琐的睡人精灵，挑衅也可以带一下，还有草系种子炸弹，这玩意儿会的真挺多的。那基本配招啊，这个打坑配置就是铁头、剑舞、
嬉闹啊、近身战，就这几个差不多了。打具体的精灵再具体进行一个调整，主要是这几个啊。现在没有集聚化了，这个集聚大地加特防也没什么用，这个挖洞也不用考虑的太多了啊。所以基本配招就这四个就差不多了。然后我们说加瑞喵喵在珠子中怎么获取，我们需要去学院上课啊。上课的时候选择语言学，语言学有一个黑不拉几的老师啊，他上课之后后面还有期中考试跟期末考试要通过，上完三节有期中考试，上完六节有期末考试。如果你的选项里面少了几节课或者没有出现期末考试，那就是游戏进度还没有到达啊，去多打几个道馆之后全部打完后面应该就可以了，我就是这样子的。下面告诉你们期中考试和期末考试的答案，提前告诉你们这个不太好啊。第一题以下都代表一样的意思，选择谢谢。第二题哪个代表好吃，选择 delicious。 第三题哪个意思与其他选项不同，选择我开动了。第四题沟通的第一步是要如何对待对方呢，夸奖。第五题老师的名字叫什么，塞吉。 OK， 期中考试通过了，之后我们公布期末考试答案。期末考试第一题，以下哪个代表好吃的意思， delicious。 以下的外语意思是什么意思呢，我爱你。第三题皮卡丘想表达什么样的心情，选愤怒啊。这题特别容易选错，后面这两个叫声真的烦人，好吧。第四题皮卡丘又想表达什么心情，这回选喜悦。第五题老师叫什么名字，赛吉。 OK， 这样期末考试也通过了。通过了以后我们需要传送一下，选择传送到教师办公室。你看右边的头像啊，那个黑不拉几的老师赛吉老师在哪里，你就传送到那里跟他对话，需要进行重复好多遍啊。他在哪你就去哪，他在哪你就去哪，把他所有的剧情全部搞一遍，每次都和他对话。第二次的话应该是在操场，第三次出现在生物教室，跟他对话增加好感度。第四次出现在教师办公室，最后一次跟他对话后就会收到这个加勒尔喵喵，但是是普通特性，要需要大后期才可以有机会变成那个钢之一只梦特性哦。携带不变之石孵蛋的话，它还可以生出这个加勒尔喵喵。OK， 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